这个院子拾到好了，本来后来俺哥回来不是说住这个了吗？这谁知道头年来俺娘的腿又废了的，这上回也废了这左面了，这个废了右边了。这俺哥多陪陪俺娘，跟俺娘住一块了。这俺哥有事也回去了。我这两天俺娘嘞，你看精力不是很过午的，想再一上医院给他看看检查检查。要没啥事的，俺放心了。俺娘跟他一次也不客气了，是那不是？是吧？咱这正拿我给咱娘看一个。走，你这个他这几天你看吃饭都不好好吃饭。就到那看看经过先生，跟他叫他检查检查，要没啥毛病，咱不放心了吗？是不是？我这不想吃饭，他也没啥说不得劲，是个事不是？是的，我问了他也不说，我问你心里有啥事没，他也不说，也不咋着。你说这么的，那给他检查检查，要没啥事做好了，有啥事按啥治。这检查也不走吧走吧走吧。娘，咱这都去上医院检查检查，没啥事，咱都放心了啊。你也不膈应了，俺要碗子馋呢。好嘞。这碗子馋。来这个呢。谁也不行了还。你不想喝啥呗？不想喝咱不喝哈。这个碗还差着不着？你看，管把那一样也耽误。你不喝，你出来我给你弄。来，咱慢慢的。这儿来，来。我两两。好了，来来来来。好，现在坐。放那一放。我说2岁都快了，他能撑架，他不撑架是吧？来，来，来，给我手，没事哈。